小师傅开始了，你要吃面？不着急。不急啊？哇，早上还没煮嘞。哎呦，啊，那小师傅吃2个包子直接开干了。鱼没钓到你就放鱼腹了？还是那句话，哪句话？钓鱼切菜后，老板熬不住，老板还是鱼老板。啊，你不加了是吧？好，没有了，这还拉个球啊？哪个球？小师傅，菲菲，来2边一样多，一样的饵料。好，好，比赛正式开始了啊！姐，你不能怪我手下留情啊。指甲不留情了。手下留情。他让我调一下我的食物。我穿这么厚，他就穿个短袖。年轻啊。2位大师，时间过去半个小时了，目前还没上鱼啊。我上了吗？我是要蓝刀小白条了。啊，不算啊，不是吧？就抠啊他哈。菲菲，你们2个钓鱼是不是忘记一件什么事情了？半个小时。想一下哈，糟了，好像忘了打窝。